环球大战线深入世界最前线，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叶思敏。先欢迎来宾前立委蔡正元蔡委员。思敏好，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老师。思敏好，各位朋友好。好，还有前成功级舰长黄镇辉舰长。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今天赶快来关注是中美之间的贸易战。预计在本周四，川习会就会正式的登场了。现在预先发生了哪一些事情？赶快带观众朋友立刻来看到，川普他这一回亚洲行正在进行当中，但是习近平已经祭出了许多招哦，用稀土来封喉打脸他的矿产协议。另外，美国财长在这个时候低头了，希望能够换回中国大陆买美国的大豆来续命，怎么回事？今天节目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今天开场的3个火线话题会请来宾来帮我们做解读的。第一个事情就是川普的亚洲行现在被解读啊，是不是投降行呢？因为现在美国已经说了会对大陆这个暂缓100%课征的高关税。但是换取的就是中国之后可以来延后封锁美国的稀土1年的时间，大家就在看说这个是中美之间的双赢，还是美国的战略投降呢？今天我们会做解读。第二件事情，为了要在稀土方面去中国化，川普现在急拉着许多的国家，不管是从澳洲到东协国家这3国，泰国、马来西亚、柬埔寨一起来组织一个全新的阵营来做这个稀土，希望能够去中化。但是真的这样子做就可以逼中国让步吗？那么稀土战，美国到底打不打得过中国？今天也会一起的来做解读。第3件事情是，中国手中的关键筹码还有不买美国的大豆，但在此刻，美国财长自曝他就是大豆的农民，求中国可以放一马吧。从制裁中国，我们看到美国的态度已经开始求中国了，到底是不是大豆也被掐住了美国的命脉呢？今天都会一起的来做关注。好，最新消息赶快来看到的是，川普现在在亚洲行哦，结束了马来西亚之后，我们要来看到他现在目前呢还没有抵达北京，但是中国大陆的稀土战打得如火如荼，甚至让美方可以说是乱了手脚。我们来看到这一次这个贝森特的一个最新谈话。美国财长说，确实现在第5轮的美中的这个经贸谈判，双方其实进行的，他是形容谈得很好哦，并且说有一些实质性的框架协议了。美国不会对大陆加征100%的关税，换取的是中国在稀土上面的让步，并且恢复。他说了，大豆上也会来正式的恢复采购，听起来是双赢，但是有人解读这个是不是美国被迫低头呢？原因是稀土还是美国科技跟国防的一个重要命脉。从美国的 F-35战机到它的这个导弹、导航的晶片，到 AI 伺服器，甚至是电动车，都需要稀土哦。而大陆它掌握了60%的稀土的量产跟精炼技术达到了90%，所以川普这时候赶快急着求着其他的国家一起来做稀土，包括刚刚提到的澳洲签下85亿美元的关键矿产合作案。而在这一次，他特别访问东协国家，也拉拢了这个3个国家：泰国、马来西亚跟柬埔寨，一起来个别签订协议，希望一起来做稀土，分散对于大陆供应链的一个高度依赖。但是讽刺的事情是，这个协议都跟东协都还没有正式的先生效哦。贝森特已经正式的宣布了，美国不会考虑提高关税，为的就是换取大陆的稀土出口管制哦。所以，我们这一个节目一开始要来特别请教杨老师怎么看了川普这一次的亚洲行，究竟是贸易谈判还是一个外交上面的投降？美中到底在这一次双方谈判上有没有达成一些比较实质的成果？杨老师怎么看？相当实质啊，因为很具体嘛，但是不是任何川普所说的一次性解决，没有。我的解读就是双方打延长赛了。那打延长赛，讲句实在话，其实对谁比较有利？我认为当然对中国大陆比较有利。首先呢，既不是美国贵，也不是中国大陆退让，因为美国这个100%本来就不可能真的实施下去。4月份的时候，他就曾经威胁到145到245，后来1个月之内他就降，因为会打到他自己的经济。所以当10月9号中国大陆提出稀土管制的时候，川普一度威胁我要额外加100%，不到1天他就塌口。对，因为他知道他做不到，可是他要把它加上去。然后他又加上一些其他的电脑软体，还有呢，9月份的时候碰到了就是所谓的延伸管辖、常备管辖，后来发生安氏半导体的这个案件。
那我觉得，川普其实在这个取消100%里面哈，不只是如此，因为贝森特还没有讲完整。我们现在只是看到贝森特在电视上讲的话，确实内容还不完整。可是呢，它里面有提到，为了要维持中美贸易平衡，它可能会增加对美国对中国商品的出口。这什么意思？就可能有一些会解禁。就过去举例而言，是不是英伟达的这个芯片，还是电脑软体 EDA，哦，这个都可能会在这个里面。对中国大陆而言，有人会觉得，哎，这个稀土不是要打得让美国趴不下来吗？不过不要忘记哈，中国大陆并不是禁止稀土出口，所以我们这边讲封锁是不对的，它只不过是说照管制。那可是这里面比较这个严苛的就是，针对如果要用在高端晶片哦的这些呢，它可能要逐案审批。还有也就是0.1%的稀土价值含在任何的商品里面，它也要审批。那这个东西就会打得比较重。可是我讲句实在话，当中国大陆说，稀土延后1年实施，可是你看到10月9号，它一切都端出来了。第一个，事实层面，稀土还是中国主要生产90%以上。第二个，当中国大陆把这些管制的规定都端出来之后啊，说是说1年后实施，可是这1年哪一个中国的企业，哪一个外国企业会不遵守这些规定？它还是可以照这些规定做。那大概真的可能会延后的就是，大家可能要用那个中文软体去登记，可以延后了。所以我是觉得在这个时间点呢，其实是中国反而是用稀土呢换来了延长赛的这个空间跟时间，也就是什么，让中国在技术突破啊，或在电脑软体的发展啊，在这些层面呢，它更有这个时间去因应。那美国如果从战略层面而言的话，美国就表示它已经没有筹码，是，也就是说，它要用退让的方式，谈出一个大家都知道它不可能做，但是呢，换得了1年，听起来好像是说得了1年，但是对美国而言，只不过是要面对更难的挑战，而中国后面它的筹码跟它的谈判的这个空间呢，会更大的。好，我们现在看到美国针对稀土现在退让哦，那等于说是换取了1年的空间。那也趁这个时候，川普携手其他的国家，不管是澳洲啊，或者是刚刚提到的东协3国，一起希望能够做稀土，这样就能够在稀土战拼过中国吗？委员又怎么看？这个不是拼不拼过中国的问题啊，因为美国第一个它没有提炼的产业链，也没有提炼的技术。你光挖矿，你是挖矿工人吗？还是稀土的产业？这2个差距太远了。比如说，美国最大的这些稀土矿的业者叫 MP Material， 它拥有美国最大的稀土矿，可是它经过美国国防部给他一大笔钱，它恢复施工了以后，结果挖出来的东西无法提炼，还是送到中国大陆去提炼。而且中国大陆还经常爱理不理的慢慢就排班吧。这个就是美国的窘境。你今天跟澳洲签约，或者跟马来西亚签约，问题他们通通没有提炼产业的技术跟产能，设备也没有。那些设备跟技术都是中国独门生意发展出来的。那你做不到这一点，你要所谓替代中国，这个叫缘木求鱼。不过这次的谈判还没有完整的揭露在外界。对，在前面刚开始的时候，美国提到了说2个世界最具影响力的国家，哇，美国终于承认中国是跟他一样是世界上最具影响力的国家。再来，他说双方面应该平等以及相互尊重。我老天，我第一次听到说美国人啊会用平等对待人家，第一次听到美国人说要尊重人家。在美国里面，对其他国家只有上对下，强对弱，从来没有什么平不平等以及尊不尊重。尊重就是凡事先商量，平等就是不把你看得比我差。那现在2国这种态度摆出来的话，美国在态度上相当温和，不过在实质让步上面，因为还没有公布完整的内容，我们很难据下判断。这句话怎么说？中国本来是因应它的很多乱七八糟的管制，才推出稀土管制。现在延后1年实施。虽然刚才有杨教授讲的什么0.1%了，那依照这个语义，也要1年以后才实施。那换到什么？没换到什么而且我还要买大豆，以免这个贝森特这个大豆农民会失业。所以中国让步买大豆同时让步延缓实施这个稀土的出口管制，然后换到的只是美国后来加上来这100%的关税，这没做到什么啊？
没换到什么啊？哦，这个是中国看起来表面上，也许它还有别的东西，但至少从贝森特以及所发布出来的这么一个框架，中国是让步的。那为什么要让步？不知道，我们可能要等几天再看得出来说，美国有没有在其他的管制方面啊、制裁取消啊等等。那如果没有的话，那表示，中国单方面让步，那这个可能，大陆老百姓会不会接受？我是存疑的。尤其是当中美两国哈，已经打得这么热络了，对啊，还要什么关键软体啊，还要这个什么飞机零组件啊等等，对啊，所以我是觉得我们再看看吧，哦，不要这么急的继续判断说中美两国谁让步比较大。好，谁让步还不知道，因为毕竟这个谈判第5轮的中美之间的谈判才刚结束，所以细节内容在这几天的这个新闻上，我们会持续的帮观众朋友来做关注。刚刚讲到了大陆手中的2个筹码重点之一，除了稀土之外就是大豆了。确实，这一次美国财长贝森特他自己在电视上面亲口说：“我本人就是大豆农民，中国拒买美国的大豆让我非常的痛苦。”那确实呢，我们看到近期中国大陆从这个不管是阿根廷啊，或者是巴西来做大量采购，造成美国的豆仓。上次我们看到了嘛，这个因为豆子太多了，所以整个爆满之后还爆裂哦，那价格也暴跌。川普当时从制裁中国，现在已经变成说互相平等，互相可以做谈判。如今是求中国买豆，舰长您如何看中国大陆的这一局针对美豆？首先要知道，这个大豆不是说我现在开始买我就能够补足去年的那个分量。我们假如把2024年，好比说中国大陆买这么多的大豆哦，它采购到今年的9月份，它已经买了82%了。那它在这段时间，它少向美国买了多少呢？它少向美国买了2090吨的大豆，就是说他去找巴西、阿根廷。所以现在我就算转过头去向美国去买好了，他不可能把所有这些都补齐，因为他去年的分量，如果说买的跟去年一样，它只剩下1800多吨。就我全部跟美国买也补不足，而且到现在那是9月，现在又到了10月，中国大陆到底买了多少？那还要最新的数字出来才知道。就是我就算去找美国去买，也不见得补得足去年美国所采购的这个量，所以这是一个。这是第二个，就是中美贸易谈判，尤其是跟美国谈判，你就知道任何东西只是暂时性的。对。好，现在好像很顺利，怎么样？可能再隔2个礼拜。川普又一个什么不高兴，又怎么样，然后又开始了，所以这个只是一个暂时性的止血，它绝对不是一个政策的解决。这是第一个。那至于他是不是在为下一轮谈判布局哦，我觉得是这样。所有的谈判其实都在看，好比说我跟你谈判，我们都在看双方的牌嘛。你有什么牌，我有什么牌。你没有牌，那我只有任人宰割。那这个牌这中间又有一个分的，一个是致命的，一个是不是致命的。好比说我们2个打仗，我有一大堆武器，我告诉我有 F-16。我有 M1A2， 我有什么战舰，你只要告诉我一样东西，我就知道我说。你说我有一颗核弹，那我知道不能。有些东西是致命的，有些东西是让你觉得难受的。对。那整个我看中美双方现在所有施出的这个牌，像大豆，它只会让美国难受而已，它不会致命。但是有一样东西是致命的，那个就是叫稀土。稀土只要中国卡死，美国是过不下去的。它不可能10年的军工哦，就是说停摆。然后我现在来看，我不要说讲得很细，我现在去分析一下中美的这个贸易战哦，最后中国一定胜，它的原因有4个。第一个原因就是稀土的原因，因为只有它有致命的，美国没有一样东西是中国致命，这是第一个。第二个，美国是一个分裂的国家，中国是一个团结的国家，而且美国的分裂不是说民主跟共和2党分裂，是它政府里面就有一个叫做什么建制的一个政府。那个建制的政府现在在跟川普政府是在作对的哦。那第3个就是一个是兼职的，一个是业余，一个是职业。中国所有谈判的都是这个职业的，美国都是。你看像贝森特原来在干嘛？他是业余的。第4个就是哦，中国因为它的体制的问题，所有的官员都是一个很长远的战略规划。可是美国只看这几年，川普就看他这3年，他不会看很远。所以就这4个原因，中国拉长看，他一定会赢。好，谢谢舰长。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